各位喜欢兰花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安格斯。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影片的新朋友，我的 YouTube 频道是一个兰花频道，我在这边与你们分享兰花相关的种植要领、个人经验、我学习到的技巧、兰花欣赏等等等。如果你想要学会怎么养兰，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这样每当我上传新的影片，你就会收到及时的通知。今天我们要看的这棵兰花呀，其实在最近我也跟大家分享过了它开花的状况。那现在这棵兰花呢，其实它持续的在延长它的花梗，正在长花苞，也正在开花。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它现在的一个生长状况。那影片的最后面呢，我也会再加上之前这一个兰花的一个介绍的影片，方便你们的直接观赏，而不用再去我的频道里面找。这棵兰花当时跟大家介绍之后啊，有很多兰友都有很不错的回响哦，就是说啊，这棵兰花很漂亮啊，它的颜色分布啊看起来很舒服啊等等的哦。其实是真的，这棵兰花呢，在全部都是就是在盛开的那个过程当中啊，我自己也是每天看到它都觉得很开心，特别是它的这个唇的部分啊，这个蓝紫色啊是相当的漂亮。那你可能也知道，在兰花的世界里面呢，其实没有纯蓝色的颜色，所以呢，它要么就是非常非常接近蓝色的，就是紫色indigo， 但是也不会是正蓝色所以这个蓝色呢，已经是相当接近了的军蓝色 indigo 的颜色，然后再加上它背景兰花背景的部分呢，花朵的部分其实是淡蓝色，所以是相当的可爱，相当的舒服。那你现在图片看到就是它就是这些花打都已经开了之后，它其实尾端的部分呢还正在长，然后也有一些花苞正在形成当中。那接下来的几张照片呢，你也会很明显的能够看到哦，就是说当大部分的花都已经谢掉之后呢，它还有一些花正在开，然后在那个花梗两个花梗的最后面呢，也看得到隐约的看得到一些小小的花苞正在形成。那这个就是所谓的续花性，也就是说啊，它的花梗啊，还在成长的时候，还是绿色的时候，它有可能会继续的往前成长，往前长，然后越长呢，它就会再长其他的花苞，所以呢，这种情况啊，你就不应该把开完花的花梗剪掉。如果它还是绿色的，你最好就是不要理它就算它没有续花性，一般来说，我自己的原则是，只要它还是绿色的，我就不剪。原因是因为有两个，它可能还会再长出其他的次花梗或者是长出高芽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它本身里面的这些汁液有可能再被植株本身吸收回去重新利用，所以呢我个人是只会等它黄了，花梗黄了或是完全干了我才会剪。那至于剪多少呢，其实就看你自己的一个喜好有的人说剪在第一节的底部第一节的上面那我有时候是剪大概花梗的剪到1/3，就把2/3剪掉，然后剪1/3。这颗兰花在买回来的时候呢，我之前有做了一个影片，它那个时候呢其实已经没有花了原先的花梗还在，但是已经开过花了。然后呢，它的侧芽，也就是现在正在开花的这个侧芽所以你应该看到它是有2株侧芽呢是有2个花梗上来，然后呢开的花呢相当的可爱，它的颜色呢也是它的一大特点。兰花啊，在它自然界中啊，其实越偏蓝色的，应该说深紫色或淡紫色的兰花呢是比较少的。真正的兰花世界里面啊是没有蓝色的兰花，所以最接近的就是一种颜色叫 indigo， 它其实介于军蓝色跟紫色中间那像 Labellaceae indigo 这样子的品种是相当的名贵，特别是那个颜色非常好的 indigo 价格都很高。那这一颗呢，其实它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特性就是它的唇的部分，你看它的那个颜色，其实应该说是紫色，但是又带一点蓝色，而且它花几乎白色的部分其实也带一点淡蓝，是相当的漂亮的一个颜色的
组合。那因为它有 Poacherrima 在里面，所以它也是有一个花梗，然后很多小花、很多花苞、很多小花，这样一串的特性。总而言，整体上来说啊，我觉得这颗兰花呢是一个相当可爱的品种。目前我没有闻到太强的香味，但是呢，光看它颜色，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种欣赏，也很有欣赏的价值。当它正在长花苞的时候，还没有开花的时候呢，它的花梗啊比较软，所以我就必须要用竹签啊，就是把它架起来绑起来，才不会就是一直往侧边长出去否则你看它当时在长的时候，它基本上就是非常非常的软那其实那个时候我还没有把它绑起来，是因为它非常软，我怕把它折断。那一旦呢，它花梗花苞渐渐变大的时候呢，我就把它稍微拉直一点那这是它第一朵花的样子相当的可爱。那我当时其实是很开心啦，因为买来的时候没有花，然后经过了几个月的时间呢，终于开花，终于让我看到它开花的样子，所以呢是相当的开心。那主要我也是喜欢它这个蓝色的部分，纯的部分是相当漂亮的一种军蓝色，或者是说紫色因为其实真正在兰花世界里面，像我刚说的是没有真正纯蓝色的花的。好，那我对这一颗，因为刚买来的时候它就是在水草，那因为呢很快的我就发现它有在长花梗，所以呢我就不去动它，我没有把它换到 semi hydro 或是用其他的介质，我要等到它花全部开完，然后再依照当时季节来判断是不是需要给它换盆，不然就要等到明年的春天那你看到这图片里面背后有一个黄色的花梗，那是它本来母株的花梗那黄了，等到它干了，我就可以把它剪掉那我一般呢就是一样给像它这样子2.5寸的盆啊，我通常因为是水草，我通常就是最多给1/4杯的水。一般来说，我可能一次给1/8，然后过个3-5天，我再拿起来看看重量，看看是不是轻了那如果还有重量，我就不给水那一般来说，介于1/8到1/4给2.5杯这种水草的种植的兰花是足够的。那你就是大概需要每周浇一次。那浇的时候，可能我都是放在一个小杯里面，让它从底部往上吸，我就不从上面往下浇但是都一样都可以，因为1/4杯的水啊，其实很能够就完全被吸收，所以不会造成水分过多的情况。在施肥的部分呢，因为我对这颗兰花还不是很熟悉，而且它正在开花，所以我目前都只是给它纯水，完全没有对它施过肥。不像我其他的兰花，我一般都是给1/4的建议浓度。虽然有的人还说过，在开花的时候给兰花稍微一点点肥料也有助于它花期的延长，但这个东西其实没有经过真正的实验证实，所以我也不太敢建议你这样子做，所以我自己也没有这样子做。但是如果你有实验精神，不妨试试看，选一颗比较便宜的兰花来试试也无妨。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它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在这边也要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以上就是今天为您带来的影片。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请帮我在影片的下面点个赞。如果你要继续与我一起学习怎么养兰，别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通知铃铛。谢谢您的观赏，我们下次再见。